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元爸。今天我们来开箱这一支经典的音乐手机，它是 Nokia 的5710，它的前身是 Music Express 系列。那当年它是真正的音乐手机，那现在 HND 它把它重新复刻，并且增加了一点点的创新。好，不啰嗦，我们就先来开箱，接着我们来回答网友的问题。OK，Let's go。它的包装盒很简单，上面透明层是5710的空机，那里面的纸盒装着全部的配件，耳机、电池、充电器都是分开包装。那配件里面包含耳塞式耳机，还有1450毫安时的电池、 Micro USB 的充电线以及 5V2A 的充电器。那我们接下来看外观，它长得真的是非常的经典，左右两侧都有超大的音乐播放按键啊，以及音量键，上下手都可以直接从这边操作。它的按键手感也很不错，整个数字键啊、方向键啊都是清脆的利落回馈感。虽然整台机身的材质都是塑料，不过它的握感很棒，那整个机身都是有弧面的角度，握起来的感觉真的是蛮舒服。不过它的重量不算太轻，那我觉得跟我自己在平常在用的一些智慧型手机来说，它没有轻到哪里去，不过握感真的很棒。最特别的地方是它的背面，就转过来会有一个滑盖，滑下来就会看到耳机的充电仓，那它随附的耳机就可以收藏在这边，它是真无线然后耳塞式的耳机，那上面会有一个灯号会显示它的充电。那这边有一个镜头加 LED 补光灯，那它有具备手电筒的功能，那拍照的画质大概是这样，那它也支援录影的功能。好，再来我们把背盖打开。好，很久没有看到背盖可以拆的手机哈。那背盖拆下来会连同滑盖一起拆下。那它支援 4G 的双卡双待，另外也支援 Micro USB 记忆卡。那你要插 SIM 卡之前呢，记得要先把卡槽往上推，你才能插 SIM 卡。再来，我们来讲到听音乐。听音乐的方式有两种，第一种是听广播，你直接按这边，然后就可以打开听广播。那它是支援无线广播的功能，就是不用插耳机线，它就可以直接听广播。那听起来的音量呢？因为它有支援双喇叭，所以听起来的声音是蛮大声的。那你也可以在这边储存自己喜欢的电台，对我这种喜欢听广播的人来说就很方便。另外一种则是听 MP3， 你可以接电脑传输 MP3 进去，或者是利用 microSD 记忆卡来听，那都是很怀旧的用法。你可以自己灌歌，自己编辑音乐清单，那你就可以听音乐。好，再来我们来看一下它的功能哦。那它有行事历，有计算机，也有经典的贪吃蛇，那也有其他几款游戏。不过其他的游戏啊，只会有几次的试玩，接着它就会要你付费购买。好，接着我们来回答网友的问题。这一台5710啊，它有什么特别的功能，适合什么样族群的对象？好，这台5710它的主轴就是听音乐，这样滑下来就会内建耳机，所以我觉得内建耳机加长续航加它可以直接听广播哦，是它最大的特点。那像我自己啊，喜欢跑步嘛，那我就可以带着它去跑步，那很好握的机身啊，在跑步的时候就会特别好用，而且你也不一定要自己灌 MP3 进去，像我自己听广播，我就可以听一整天。第二个网友问他适合科技厂吗？那他有内建相机，理论上有相机就不行。那再来是内建耳机的音质如何？那这一组耳塞式耳机啊，采用13mm 的驱动单体，支援蓝牙 5.0， 不过它没有降噪，那会听得到环境音。音质啊，我觉得比 iPhone 附赠的那个 EarPods 好一点点，那大概是1000到1500的水准。以真无线耳机来说，没有太好，也不算太差。好，再来是网友发问，它可以用 LINE 吗？哦，不行。那目前我在上面呢、找一找，它的社群功能只有 FB， 而且我没有找到其他安装应用程式的方法。那另外啊，它的网络功能呢、目前我看起来好像只有 4G 上网，那我在里面也没有发现它的 WiFi 功能。那
第四个网友问他在哪里可以买到，好 ，Nokia 5710啊 ，Express Audio 4G， 好，这一支在台湾已经上市，那目前只有黑色，那其实是黑红配色，那售价是新台币的2990元，哦，这个东西算是卖情怀，所以它有限量。那在全台 Nokia 的品牌专卖店啊 ，Momo 啊 ，PC Home、Yahoo、虾皮购物都买得到。好，以上就是今天的开箱。那如果大家有什么问题的话，欢迎在底下留言。我是云爸，我们下次影片再见，拜拜。